经常啊有一些病人，到我们这儿来看病啊，问他吃过什么样的咳嗽药，他说复方甘草片啊，而且呢，复方甘草片因为很便宜，所以呢，吃的人也很多。但是复方甘草片它对咳嗽有效没效？对慢性咳嗽是不是有效？对哪种咳嗽更有效？这个问题呢，我们今天来说一说啊。复方甘草片呢，其实它除了一些甘草以外，它里边其实其主要一个镇咳作用呢是可待因是一种镇咳药，就类似于吗啡这一类的东西。所以呢，复方甘草片治疗咳嗽更适合用于什么？用于那些干咳、痰少或者是没有痰的这样一些人，而且呢，咳嗽往往说比较剧烈一般的这种咳嗽药控制不住的时候，一般我们会选复方甘草片复方甘草合剂这样一些药物。那这些药物呢，因为它里边有可待因，所以你吃的时候一定不能过量一定不能吃的太多，否则的话有的人可能会成瘾所以呢，复方甘草片它对于慢性咳嗽来讲，我们来说不是说特别适合，因为剧烈的咳嗽我们可以用它来暂时的缓解症状，但是对于慢性咳嗽来讲，最重要的还是从根本上，从根本病因上来进行治疗所以复方甘草片不做。